你过世以后，我们的中阴身是过世以后会去我们该去的地方报道，可是要来投胎时候也是中阴身先来。中阴身在从地狱出来的时候，看整个大地都好像墨水黑色一片，那只要跟他有缘分，就是像现在就有一道道亮光，中阴身就会朝这亮光直接虚附，就是赶快到那个亮光的地方，个时候亮光的地方就是他的父母亲正在亲热，他就赶快投入父亲母血当成他的身，所以母亲就怀孕了。那怀孕的时候个叫做明色，明就是精神状态，色就是已经明解有形有相的胎儿。你有怀孕了以后，经过286天就会生。在的开始有怀孕以后，慢慢长成。长成以后，它就会具备六入六根。然后到时间到了，我们说十月，其实286天，280天左右就出生了。出生以后就跟凡尘接触，所以小孩子生下来假如不哭的话，这小孩子不会活，所以生下来。现在有很多他已经轮回太久，智慧就比较高，他不哭，凡尘这么苦我不来，所以一往助尘是一定会把生出来的婴儿两只脚抓起来让头朝下打他的屁股，打他屁股的时候他就哭了，哭的时候婴儿就活了，哭的时候灵才紧，虽然说他的第八阿赖也是投胎就来，可是一生下来一哭灵才进来，才会有过一生，有生一直到长大到老死，就一定是这样经过。所以你跟凡尘接触了，接触以后就慢慢长大，长大以后你的感受就特别强烈，那一种喜欢讨厌很强烈，所以从处然后接受爱取舍，到取舍以后也已经形成就叫有，你既然造了业就要生就要老死，所以个叫流转门一直绵延不绝在流转。那我们修道我们可以还灭，还灭就是我们已经落入凡尘，已经在现象之中了，现在我们从那个地方改变从受，我们研究真理知道凡尘的万象万事都是假的，所以我不受，我不接受让它进入我内心，是来则应，是去则进，都是用真理来应对。我们不受了以后，各位前前就可以想象会不会产生喜欢讨厌，不会不会，没有喜欢讨厌就不会有取舍，你没有取舍不会造业，不会造业就不会受苦，所以这是一个固定的道理，一定的不会变。我们了解可以排灭，可是我们一定要在心地做功夫。
从心性做功夫，我们对凡尘给我的一切遭遇，我要了解那个都是因缘聚会才呈现，因缘消失就没有，所以都是假的。那既然了解到它背后的因缘，我们就不住相，所有的受给我，我去应对都是恰到好处，就是根道相合。我没有落入喜欢，没有落入讨厌，没有堕入讨厌喜欢，我们就没有取舍，不会造业。这一定要自己做的，别人没办法代替，你只要都不造业，会不会受苦？不会，不会了。